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雪，今天咱们又见面了。明天 NBA 又是一个超级比赛日，一共11场比赛，挑选大家最为关注的森林狼对阵篮网的比赛为大家分析。北京时间1月24号9点，客场2连胜的篮网将客场挑战森林狼。篮网在客场2连胜之后，战绩达到29胜16负，暂时又回到了东部第一的位置。这是篮网的连续客场的第4场比赛。过去3场比赛，他们2胜1负，在杜兰特至少伤缺4周的情况下，客场作战，欧文能为球队带来不少帮助。过去3个客场，欧文场均能砍下27分，是球队的主要得分点。哈登上一场对阵马刺发挥出色，砍下37分、10篮板和11助攻的3双成绩。由于其他点不够稳定，加之最近伤病的困扰，主要得分都落在2大巨星身上。过去2个赛季，篮网对森林狼都保持了全胜，明天会不会延续这个状态呢？森林狼本赛季有了较大的改观，当前以22胜23负的战绩暂列西部第9，不过他们距离西部第6的掘金也只有 1.5 个胜场差。本赛季在贝弗利加入球队之后，球队的防守硬度有了不小的提升，加上爱德华兹等新星的崛起，球队打硬仗的能力在不断提升。本赛季爱德华兹进步较快，场均能为球队贡献 22.2 分，仅次于唐斯的队内2号得分手。不过球队存在的最大问题就是防守不够稳定，上一场就被老鹰拿下134分的高分，从而输掉比赛。明天对阵篮网的比赛，他们的内线具有优势，同样篮网防守也形同虚设，如果发挥好内线优势，那么他们终结对篮网的连败纪录可期。两队战力值相差1分，篮网稍稍领先，不过森林狼具有主场优势，所以两队战力几乎持平。根据前方记者消息和综合所有数据，明天森林狼终结对篮网的连败纪录的概率是很高的，同时两队防守都不是太好，得分肯定不会太低。今天 NBA 分析就到这里，足球分析在另外一条，有什么问题欢迎大家评论区互动交流。喜欢我关注 AI 量子体育，获取更多 NBA 和足球前瞻消息。